酒楼是会死人的，你我是明媒正娶的夫妻，却迟迟没有圆房。也是，我们没有游街，没有祭奠，也没有拜堂。我若有命回花园。 算我倒霉，是人让那天是我抢的亲，我不想你死。我函授对天起誓，此生定不负你，否则万箭穿心。 幸亏我来得及时啊！